黑白的光影之间，质朴宁静的村落，一艘艘渔船飘荡在海上。光怪陆离的都市里，灿烂的城市地标，传统的民俗风情。一张张照片里，白色与彩色的交错之中，香港的百年沧桑巨变呈现在参观者的眼前。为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0周年，回顾香港百年发展巨变，7月16日，香港百年历史光影摄影展在香港中央图书馆开幕。中央政府驻港联络办公室副主任杨健，香港特区政府民政事务局局长刘江华，外交部驻港特派员公署副特派员赵建凯，中国人民解放军驻香港部队政治工作部主任裘兴平等人作为主礼嘉宾出席了当天的开幕仪式。本次展览分为三个部分：百年香港沧桑巨变、古新建筑光影熠熠、民生风物东方明珠，从香港摄影家的逾千幅作品中精选出的400幅左右进行展出。漫步展厅，1890年香港电灯公司开始供电，1904年香港电车通车，一直到2018年广深港高铁正式全线通车，2018年港珠澳大桥正式通车，香港100多年来的重要历史节点都在一张张照片里生动呈现。该展由香港各界文化促进会主办，全国政协委员、香港各界文化促进会会长马浩文表示，希望市民可以透过影像触摸香港历史脉络，感受老一辈港人在逆境中奋发向上的精神。他也希望香港年轻人再接再厉，为建设更美好香港贡献自己的力量。刘江华表示，香港特区政府关心文化的传承与发展，通过财政拨款等措施积极保育历史建筑，保护非物质文化遗产。政府透过保育历史建筑基金，加深了公众对于历史建筑保育的理解和认识，更在2018年底是拨款3亿元设立了非遗资助计划，积极推动私营企业和艺术团体的合作，让文化传统得以保护、延续和发展。据了解，该展将持续至7月21日。